一、咳嗽持续发生或者反复发作1个月以上，常在夜间发生或者清晨发作性的咳嗽，运动后加重，多表现于干咳或者痰少。第二，化验或者其他的一些检查表明没有明显的感染征象，或者经过长期的抗生素治疗没有什么效果。第三，用支气管扩张剂可以使发作减轻。第四，有个人过敏史，即伴有湿疹荨麻疹过敏性鼻炎等等的病史，也可以有家族性的过敏史。第五种情况，运动、冷空气、过敏源或者病毒性的感染等可以诱发发作。最后一种情况就是有季节性，往往多见于春秋两季，容易反复发作。